你动钓箱干嘛？我没有动你钓箱，我给你擦一下，太脏了这钓箱。那倒不用。你说居谷塘就是这儿啊？就是这里，这里边全都是大的。等了你2天，我终于把你给盼来了。你别给我整这个，这是怎么收费的？收费的话，钓费有点贵啊，但是今天我给你交了。你给我交了？对，我给你交了。你这什么情况？我因为点啥？你别管为啥了，就是今天你敢不敢来个挑战？挑战什么挑战？1个小时之内，钓上来3条鱼，如果有1条超过100斤，鱼我正常回给你，钓费我给你交。不是，还有这好事儿？对，那你说话算数啊？算数，我说话绝对算话。那我接了，这还不简单？停！但是，如果你挑战不成功呢？哎，挑战不成功你说，我挑战不成功你就当我女朋友。哎呦我的妈！不是，你别搞了吧，我说的是真心话。不是我钓鱼来的。我妈天天给我打电话，就想让我找个女朋友回家。你这太突然了，你钓鱼那么好，你万一挑战成功了嘞，对不对？老板，你想开点，我这天天晒得乌漆麻黑的，你别搞这个。没事，我就喜欢黑的，那小麦肤色多健康啊！不是你这我都没法接了，我感觉你给我下了个套啊！这里跟套没关系，你就敢不敢挑战嘛？你这万一成功了嘞，对不对？你考虑考虑，然后我给你去准备饵料。哎，不是，老板，你回来！哎，我这感觉我这钓个鱼才把自己打这儿，这饵料给你准备好了啊？不是，老板，我还没考虑好呢。把救生衣带上，你别这鱼力气太大了，我给你带。不是，我自己来。你会吗？我会。这鱼多大呀？就是小的都没有50斤以下的啊，你就钓就行了。这么大？对你，我保证你的安全，你放心就行了。你快钓！我给你打窝，我给你挂鱼。快点啊！我真服了。你不喜欢钓鱼吗？你快点啊！不是你这突然对我这么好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你挑战成功了还有钱，你那开始计时了。我看一下。好，开始吧。3条就行是吧？对，3条，但是必须得破百哦。好，那一定要加油哦。好，那我看好你哦。哎呀，今天咱用根富源百川的318，我今天好赖，我得把100斤的给它钓上来，要不然真把我自己交这儿了。来，先抛一杆，我走你，棒！哎，黑漂没打到。这也太凶了吧！我给你挂。哎，不是，我自己来就行，老板。我给你挂，没事，这鱼口猛得很啊！但是你别掉下去就行啊。好，再来1条冰鲜鱼，兄弟们，抛一杆，我走你，棒！不好杆子，来看好我们的漂。来了，终于！哇，这条大了！哇，天哪！慢点，别掉下去。不用。哇，这条超没超过100斤？来，今天咱得好好钓呀！哇，太漂亮了，这钓鱼啊！我说钓鱼太漂亮了，猜一猜这条鱼有多大？我现在特别盼望这第1条就上百了。哎呀妈呀！老板上来了吗？这条不大。不大怎么这么大力气？这条不大。我不信。超头。哇，漂亮！天哪！我帮你呀！哇，这么大一条！这条鱼来，我们看看有多少斤？75斤。多少斤？75。继续钓。这么大还不到100斤？75斤。哎呀，我不服！快点，我给你挂饵。啊！快点！让我们继续。快钓！
还有大的，这太小了。那我今天肯定得把100斤的钓上来。我给你挂啊，我自己来就行。给你多挂点，我给你挂。啊，好。我也想让你钓到100斤的，但是我又不想让你钓到100斤的。别搞，反正就是你钓吧。我今天肯定能钓到100斤的。来，再来一竿。来，美女，喝点水，喝点水。不用了，老板，我没事，这鱼不算大，下面还有大的，你喝点水，保持一下体力。谢谢你啊。哎呦，这根儿。没事，谢谢啊。快钓吧。这真是这唯一一个对我这么好的钓场老板，我都有点不适应了。打点窝，我给你打点窝。好呀，谢谢你啊。走。好。行。来，这鱼群不就来了吗？再来一竿。哎，飘了，下去就中了，来了，兄弟，有一尾，哇，回来，定，这条有可能是金枪啊，有可能是条大金枪。金枪吗？我不信，你不动，我不动，哇，来，哇你吓死我了！过来，无论大的小的，先搞上来再说。我才不能当压寨夫人呢，我才不想留这儿呢！赶紧给我上来呀！哇，老板来了！哎呀，朝下鱼起！来了！朝他了！哎呦，我太好了！哇！你看这鱼都向着我吗？我就说你当我女朋友吧。你别整，你看看，这咋来了条这么小的？还有一条啊！不是，这不算吗？这咱讲好的。这又不是大龙趸。哎呀，这条也算啊？这条也算。我真这鱼服了，你看这鱼都想让你当我女朋友，看是不是？那行啊！哎呦，那先放回去。慢点，不行我来，我来。哎呀，回鱼了。行，继续。好，继续吧。啊，好，我看看时间。好，还有10分钟啊。啊，就还10分钟。对，我先给我妈打个电话啊。还有一条啊。不是吧，这么快？那咱得抓紧时间钓啊。哎妈，做啥了？孩子睡觉了。哦，我外甥闺女睡觉了吧？我跟你说个事啊。我今天人家上咱家里来渔场来钓鱼啊。然后我迎了个女朋友啊。行，也可得给你。哎，你就不用管了，你开心不？开心。行个，等会儿迎了咱领家去看看了，长得老好看了。行吗？行。好，先这么走吧。我一会儿我跟他去说的。啊，先挂了啊！你跟俺姐姐说是啊。好嘞，挂了啊。哎呀，这不是你，不是这马上到时间了，还有3分钟啊！你别搞，这咋没口了呢？怎么没口？我在这儿他就有口，我走了你怎么没口？我就给我妈打个电话。啊，你给你妈打电话？对，继续钓吧。还有一条鱼啊，你要是钓不着，你就不是你别耽误时间了，当我女朋友了。哎呀，你快点吧，我必须要钓上来。我真服了。行，哎，我的妈呀，太好了！哎呀，走你，鱼呢？抖一下，看看我们的漂。哎，来了，终于！抓不住。这条大了，这条100斤了。你慢点。100斤，我跟你拼了！哎呀！哎，你慢点。没关系，我可不想让我女朋友下水啊！你别瞎叫，你谁是你女朋友啊？哇，这条大了，你跑了，我真服了，这挂网上了。哎呀，还有1分钟，还1分钟，对，还有1分钟。哎
是，我给你挂鱼吧。不用，我自己来。我给你挂，没事。不用，1分钟我一定再搞一条上来。什么玩意儿啊？走你！来，看好我们的漂。来，没打到。最后30秒。你别瞎说。还有30秒钟。怎么可能啊？再来一条吧。10、9、8、7，标了！我的妈呀！不是这你都能中？这条算不算？这条算。别过100斤，别过100斤。你不动，我不动。做我女朋友吧！不，做我女朋友吧！不可能！我今天我往死里嚎他，必须过100斤！来了，来，好重啊！这条鱼绝对小不了，只要搞上来，咱就成功了！哇，大龙趸，老板，准备抄它！干什么？大龙趸准备抄它，抄头！哎呦我！漂亮，抄到了，这条大，看一看到不到100斤？哇，这条好胖呀！见证奇迹的时刻，这条有没有100斤？反正1个小时3条，我是上来了。我这好，我看这血盆大口，天哪！称一称。哎呦！不要闹，乖乖的。耶！去。1、2、3，走。77.8。漂亮！当我女朋友，当我女朋友。你这有问题吧？你是不是玩不起？我先给咱妈打电话。谁跟你咱俩打？我得告诉我妈一声。你这个绝对没有100斤的。有，这鱼在水里我控制不了，我先给我妈打电话，我让她高兴高兴。什么呀？行，你打吧，你先打着，我拿点东西去啊。行，你去拿吧。谁跟你咱的呀？喂，妈。哎，咱挑战成功了，我把他领家去让你看看了。没事，等会儿我就领回家了。啊？拿回家？不是，他怎么跑了？不是，你别跑！别掉了，罚款了。不是，老板，什么情况？这水让你的手干掉了，我这里海钓长啊，不能用手了。哎，你忘记我了？我去年我经常在这儿钓的呀，我钓过呀。之前的半年都不来了，谁知道你的？现在规矩变了啊！你要钓手竿可以罚款200块钱，你要钓就钓，不钓就走了。不是，我刚吃完东西，我准备去找你呢，我肯定要钓呀，我这大老远来的。那你赶紧交钱吧。多少钱？怎么收费？现在1000，3个小时。活鱼呢？活鱼250一条吧。250？看你像250。来转账。真的是。多少钱？1000。行，真罚我。好。1200转过去了啊！我今天开2000多公里，就是为了再体验一下这个手竿捕海鱼的。没想到老板竟然这么不友好。今天我们用一根野桑川龙大物巨物板，线组是这么粗的大力马加100号的尼龙线来钓这里面的大海鱼。这也是我钓海鱼的饵料，这么多虾，还有用螃蟹钓，螃蟹已经挂好了，就用它来钓大海鱼。先抛一竿。这也是今天的窝料，平时我都舍不得来买这么多虾来吃，今天用它来喂海鱼。让我们静静的等待黑漂吧。这老板太不厚道了，来了这么多次了，收费还这么贵。哎呀，别生气了，我这台苹果14 Pro Max 送给你，消消气。哇，咋这么大方啊？这苹果14 Pro Max 是我左下角免费领取的，刚官方直邮到。我用这台华为 P50就行，也没花钱。还有这好事儿？对啊，这次是左下角厂家新年第一波推广，所有福利通通升级，苹果14直接升级为苹果14 Pro Max， 华为现在也都是最新款的 Mate 50 Pro 呢，全部颜色款式不限量呢。那早就没了吧？那个链接实时更新，库存在，链接就在，完成任务就能轻松领取双手洗福利，不信你花几秒下载试一试。那我得去试试看是不是真的。你赶紧钓鱼吧。好嘞。来，快来！哇，黑漂，漂亮，终于！哇，
天哪！哇塞，这海鱼力气真的好大呀！慢点，慢点！我的天哪！看来这个天气凉了，这鱼也照样开口哎！哇塞！回来，真的是谁爬山？我天哪！稳住！哇，这么大劲儿，不会是海鱼啊！天哪！看看这是一条什么鱼？不要往里面扎，稳住，别慌！天哪，这么大劲儿！哇塞，好重啊这条鱼！哇，看到那个大黑片了吗？是不是很过瘾？香一口，让我看看你。哇，这是什么鱼？哇，天哪，跟鲢鱼一样！老板，终于了，老板，慢点！哇，哎，这么大这条鱼！我天哪，真好看！这是啥玩意儿？这啥鱼啊？叫什么名字啊？叫啥名字啊？这叫红骨鱼。红骨鱼啊！哇塞，这就是红骨鱼！天哪，我第一次钓这种鱼！哇，好大呀这条鱼！天哪，哇塞，看看这条鱼，兄弟们，大不大？天哪，这跟我们淡水鱼里边的那个鲢鳙差不多，但是嘴不一样。海鱼比淡水鱼力气要大好几倍啊！这太过瘾了，这也算数啊！哎，漂亮！中鱼了！哇塞！哇！天哪，这么大劲儿！哇！这是什么鱼？太过瘾了吧！稳住！回来！就说这海鱼力气大，我也不怕你，真的是！来！哇塞！不会往前面冲吧？天哪！慢点，慢点，过来呀！我的天哪！不要扎到那下面。我回来，还没有看到它什么样子，不过它力气也蛮大的。哇塞，这什么玩意儿？又一条红骨鱼。哇，哎，这是红骨吗？不太像哎，怎么这么小？来，慢一点！这么大的钩子，它都吃得下去，看到没？正口！老板，终于了！今天我必须多钓你点，来，帮我这下钩，老板！哇，又一条这么大的红骨！哎，就问你慌不慌？这么小的放什么放啊？这！哎呀，还瞧不起我！我告诉你，要不是你钓大的啊，50-60斤那个，你开个玩笑，这么小的一个，哎，多大我都钓得上来，你跟谁俩呢？又一条兄弟，牛不牛？这么漂亮，来给它放里边，咱们继续搂它，再来一杆。大子，你这任务太简单了啊！我这都显示发货了已经。快吧，左下角是官方极速链接，认准我左下角点链接，按立即下载，还能领我给粉丝额外准备的8000作为开年福利呢，先到先得。这样啊，我肯定能把这8000也拿下呀，反正你靠谱。快去试试吧。再上2个饵料。哎，这谁们家的狗啊？把你虾都吃了，去，你还给我，这是我的饵料。你要想吃，你要跟我握手。哎，他真会，这边握手。哎，吃去吧。哇，天哪！你是老板派来的吧？我的天哪！你起来！哇塞，黑天了，看到没？我的天哪！他就是老板派过来跟我捣乱的吧？哇，又一条！来，哎，慢一点！哇塞，你起开！他过来我都没有，差一点错过了黑天啊！回来，又一条！哇，红骨，又一条红骨，正口哎，它好像我们淡水鱼中的那个草鱼一样，
长长的。哎，慢一点。又一尾，咱们继续搂它，还没到时间，多钓几条。哎，来口。哇塞，点了一下，看到没？这口咱也照样能抓得住。哇！天哪，连杆了，快速回鱼，来吧你！什么能准不能准的呀？我钓这个鱼，咱照样也能盘老板，多钓些这个一样好玩的。来，慢一点。哇塞，再呛一口！老板已经迫不及待的准备给我摘鱼了，连杆了！哇，老板，鱼来了，看，抄它！哎呀，哈哈，这也挺过瘾的。这一会儿咱就上岸了。老板这次慌了吧？我连杆了。把啥的这么死？嘿，我就喜欢这种嘴硬的。它叫红骨鱼，它是海鱼的一种。我们用手竿来挑战这个的，太好玩了！哇，看天了！哇塞，又一尾，条都看不到了！天哪！哇，哈哈，真的玩起来了吗？我天哪！哎呀，这么大劲儿！哇塞，身子是黄色的，这鱼真好看。看到没？这么大钩子照样吃。又一条大红骨，漂亮！第5条了吧？哎呦，又黑漂了！就说一心不能二用啊，不能撸狗。哇，这个大！天哪！又一尾，哇，飞出来了！哇塞，再呛一口，没劲儿了吧？这个狗还真的是可以给我带来好运，太幸运了！哎呀，漂亮！来，老板，又一尾，老板！哎，哇，这条大哎，这条可以。看，漂不漂亮？入货！哎，来口了！哎，漂，整鱼！又一尾！哇，天哪！哇塞！哎。来，慢一点，稳住，再呛一口。没有什么事能比连杆更快乐呢。过来！老板，回鱼，让老板给我数着，一条一条都让老板给我数着。可以啊！哎，你怎么套上线呢？老板，这是第几条啦？第7条啊，怎么了？你知道我最快乐的事是什么吗？什么？就是盘老板。第7条，又一尾，太大了这条鱼，再抛一竿。到中了！啊，这么快啊？是啊，到中了。7条啊，你不给我数着了吗？250一条，给我回鱼。我算一算啊。这么多的吗？这是什么？等会儿，250乘以7，1750，给我转过来吧。好，等一下，转给你。去那边回是吧？对。真的是让你发我快！我最开心的事就是潘老板盘他，收竿回家，走。哎，这儿有家办酒席的，我们看今天能不能去蹭顿饭，走。Hello， 帅哥您好。今天您家有喜事吗？我们是在附近钓鱼的，看附近没什么饭店，然后今天就是方便在您家蹭顿饭吗？可以，这么好，今天是您结婚的日子。对。那恭喜哥了，祝您新婚快乐。然后我们一会儿可以去钓几条鱼，您平时喜欢吃什么鱼啊？
莲蓉啊，可以，我们正好去附近有莲蓉、罗非什么的，看我能钓什么鱼，然后给您送过来。啊，那没事，那一般几点开饭？5点左右吧。下午5点。行，那好的哥，那我们一会儿下午再过来。好，谢谢，再次祝您新年快乐啊！好的哥。走，成功！真没想到广东朋友这么热情，让我们所有人都过去吃。今天咱们得多钓一些大鱼，然后送给这对新人。我也想看一看新娘子长什么样子，还有广东的流水席都是什么菜系的，抓紧时间钓，咱一会儿去看一看。先开点莲蓉饵料，搅拌均匀。今天咱用一根富源百川521 7米2的杆子，6拉5的线组。上涂饵料，前期饵料我们要上大一点、松散一点，打频率，先把鱼聚过来，漂亮。这边过来，这儿来，过来，摸摸狗头，上鱼不愁，今天肯定能上大鱼，对不对？溜了。干啥去？哎，中鱼漂亮！过来，看是不是我们想要的大莲蓉？哇！回来！哇，这个水库的鱼特别好吃，因为它的水质很好，所以这个鱼的肉也很紧实。咱们一定不能让它跑了。哎，回来！哎，来了，再呛一口。哎，不要跑了嘛，兄弟，给点面子。我还害怕今天钓不到白板呢，不能空手去送饭，对不对？幸好来了一条，一定不能让它跑了。哇，漂亮！来。准备帮我抄一下，来，准备抄它，千万不要跑了。抄头啊，抄头，漂亮！看这皮毛，先摘个钩子。哇，这个花鲢皮毛真好，这个炖起来肯定好吃。看，小小的莲蓉一尾，不成敬意。这个就祝大哥早生贵子吧。入户。锅里来鱼了，我们再抛一竿。终于，哇，这小顿口哈，哇，完了！哎呀，搂不住了，哎。回来，啥情况？哇！天哪，这是钓到多大的了？稳住它，控住它！天哪！哇！别往那儿跑，大哥，本地的大哥，要炸了，杆子要炸了！哎，别跑了，杆子都要炸了！我天哪！哎呀，这也太疯狂了吧！我去，回来！冬天钓莲蓉太过瘾了，兄弟们！天哪！别扎这么深！哇！哎，回来了！哎，别闹！这边不好意思，这边鱼筏掉下去了，快走！快，小狗拿上来，快点把它抄上来！哎，快点，给它抄上来！快点抄呀，用抄网抄上来！快点！抄上来！哎，给它抱上来，快点！别抱上来！哎呀，
回来。来，我天哪！哎，看，马上出来了，看是不是鲢鱼？哇，这么大的泡，漂亮！我的妈呀，这么大这条鱼，看这大脑袋，可以把我手直接装进去了。兄弟们，看这条够不够个？最少得有15斤吧！走，入户。进去。哎呀，不掉了，时间也不早了，我肚子都饿了。走，收竿，我带大家吃好吃的去。兄弟们看，气球已经吹起来了。这大喜的日子，咱必须得给大哥整个大红盆、聚宝盆，鸿运当头。走，把鱼装里边。哎，那个大哥呢？那个大哥应该不是在忙了。在忙，走，咱给他送过去。我还有话要对他说呢。在哪里？鱼到了，这么鱼了。哎，大哥，这是我们今天刚钓的，这是两条鲢鱼，祝您好运连连。然后今天是您大喜的日子，祝您幸福美满，早生贵子，百年好合，恩爱到永远。开饭了，哥。OK， 就这么钓。拿点咸吧，可能都这样。就上了我的饭盘，决心把干饭之魂。3、2、1，起！好，坐，来，对，关注一下我啊，再叫一个帅哥。啊，对，这就是我，别客气，阿姨随便坐，别客气，来，没事，阿姨，我照顾他，多吃点啊，一会儿。终于开饭了，兄弟们，那我可不客气了，我真的是饿了。阿姨您吃牛排，那咱一起喝一个呗。来，那个坐到一桌上就是缘分啊！祝大家好运常在，祝大家以后都喜欢上钓鱼。好，谢谢。猜一猜是什么鱼？我考考你们，这是什么鱼？啊？鲳鱼，你说什么鱼？海鲳鱼。白鲳。你觉得什么鱼？白鲳鱼。你们说是什么鱼？评论区告诉我这是什么鱼。还没吃完呢。好，预定了是吧？阿姨叫她的姐妹全都关注我。好啊，谢谢阿姨。不客气。兄弟们，今天这一顿算是吃饱了，你们看这饭菜怎么样？但是啊，这只是前菜，对不对？明天还有正餐，明天我们继续过来。今天我又来了，我们也去沾沾喜气，走。看新郎出来了，今天换了一身衣服，果然气质都不一样了。我这是第一次参加广东的婚礼啊。让我们一起祝福这对新人吧。